它都会发发光，就是五彩缤纷的颜色，把灯开着就像在置身于童话世界一般。然后还在这里还能蹦迪，还有很多游玩的项目。因为那个哈尔滨人也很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人太多了都限流了，就不去凑热闹了。长春也很美啊，有很多好玩的地方呀。然后我还想去延吉呢，有没有东北的朋友？有没有推荐延吉的美食啊？因为那边又又有很多朝鲜族，然后还有就是很多韩餐，很多小吃都特别好吃，我很想去吃啊，想去打卡。左上角上了平板电脑哦，大家关注就可参与哦。跟冰雕贴贴，你让我跟冰雕贴贴，你找一块冰雕呀，那个有点好看。咋我一回头不见了，那个有点好看，你要跟我贴贴啊，这个蹭亮的，跟他贴贴。我如果跟他贴贴，我的脸会不会粘在上面？来自南方小土豆的好奇，你在这儿照吗？我不敢，我怕我待会儿嘴粘在上面，脸贴在上面应该不会被粘吧。如果脸被粘的话，它不破相了呀。大家觉得能粘住吗？能粘，能粘住吗？你们猜我的脸贴在上面会不会粘在上面？这是危险动作，大家请勿模仿啊！危险动作请会吗？真的吗？大家都说会耶。你确定？如果没粘上怎么办？打赌，我觉得不会。我猜不会。能不能去吉林市？哎，我们知道，我们那个我是挺想去的，因为我知道吉林市有那个雾凇很漂亮，我想去那里拍一些视频啊，对吧？好不容易来一次，真的得把就是东北，然后呢把那个吉林的美景都拍进去。粉太厚了，粘不上。你说的有道理，那我试一下啊。你要在这儿拍我才不是正面呀、啊、你那样怎么拍到我脸呢？我贴贴了，我跟冰贴贴了。来到东北第一件事情要跟冰贴贴。嗯，好，贴了贴了。你可以远一点吗？你搞那么近干什么？贴不停啊。啊，我跟好，我亲身亲测脸跟冰贴贴不会粘住哈，不会粘住。舌头就不知道了，舌头会吗？你们说舌头会吗？我看看你们说能还是不能。舌头会粘住的，说会；不会粘住的，说不会。我们要来打个赌，今天就打赌了。嗯，粉多，哎，我的粉，但是我的粉也没有粘在上面呀、啊。你看，光光滑滑的哟。至于我这个不脱妆哈，不会。嗯，呵呵哒。你们想我就是被粘在这儿是吧？我看了网上那个，还有那个，就是舌头粘住，他们用那个开水这样淋下来，太可怕了，就很痛。